说到尖头卡车，大家脑海里可能会浮现出由东风公司所生产的二五 Y。 确实，二五 Y 从军车到民用车再到出口车，每一步都是大家对它的认可。今天呢，为大家介绍的是这款由二五 Y 的升级款，东风六驱 EQ2100。 既然是升级款，必然存在着继承和提升。外观造型上继承了二五 Y 的尖头驾驶室造型，山格造型的面罩威武霸气，同时方便拆卸，易于维修。驾驶室的前方呢，仍然可以加装绞盘，为野外工作提供了一层安全保障。硬件上，发动机的动力提升到了190马力，车桥的承重每根提升到了3.5吨。轮胎呢，采用了更大的 12R20 的越野轮胎。车架加长，可以配备4.8米的货箱，动力得到了提升，载重方面呢，可以承载更大更重的货物，在越野状态下，载质量达到了3.5吨。而越野性上呢，涉水、越障、越壕各项能力均有所提升。二五 Y 与 EQ2100 都是一辆好车，在恶劣路段下均可以正常行驶。虽然 EQ2100 是升级款，但是相应的价格也有所提升，所以希望大家在挑选越野卡车时，根据实际的载货情况酌情挑选。